开心能有这样一个机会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飞机鸟撞的一些知识也好，或者是一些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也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就是对飞机就是撞鸟，就是我们平时说的鸟击，有没有关注到这个方面的新闻啊什么的？我给大家播放一段就是视频。大家看一小段视频啊，这个就是一个游客应该是坐飞机的时候拍摄到的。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位置一直在冒这个火。刚才的这个视频呢，就是简单的就是我们看了一下，就是飞机撞到鸟上，然后撞到它这个引擎上。那么今天呢，给大家分享这个鸟击呢，我主要从3个方面啊。第一个就是什么是鸟击，第二个是为什么会发生鸟击，第三个是面对鸟击我们应该怎么办。首先，什么是鸟击？鸟击就是通常我们所说的鸟撞，它是指在飞机起飞、飞行还有着陆的这个过程中，和空中的鸟类相撞产生这样的安全事故或者是事故侦后。然后解释一下什么是事故侦后呢？就是说它没有造成事故，但是可能会影响或者已经影响了它的这个飞机运行的这样的事件啊。大家可以看到，我这里把起飞、飞行和着陆这3个做了一个重点的标记。为什么呢？因为每年在这个鸟击的这些事故或者是事故侦后当中，就是民航部门会做一些统计。我们看一下，这个是08年到15年做的一个统计。在这个图中呢，我们可以看到33%、31和26，这个是发生鸟击比较多的这个时间段是什么时候呢？就是在飞机起飞进这个机场，或者是在它降落的这个过程中发生鸟击事故的这个比例是最高的。那如果像它停在这个候机坪上，其实是很少会发生这种鸟击的现象啊。那么飞机撞鸟，它们相撞的部位是哪里呢？民航部门也做过统计，我们看一下，在这张图上，撞击的这个比率最高的就是这个引擎，有44%，其次是下面我们坐飞机的时候的这个机翼，然后再是其他的一些就是概率相对低一点，比如说风挡啊，包括它的机身。那这个图片呢，就是发动机，我们可以看到发生鸟撞之后，它这个叶片已经被打坏掉了。我们知道，其实飞机在飞行过程中，引擎就是它的动力，提供动力的这个部位。如果这个引擎这里被鸟撞击到了的话，它其实会产生比较严重的后果。面对这样鸟击的这种现象呢，其实我们不禁要问，为什么会发生鸟击？我们知道，我们不管是坐飞机啊什么的，或者我们平时坐其他的交通工具，我们安全性是第一位的。那么现在既然发生了鸟击，威胁到了人类的这个生活，或者你出行时候的这样一些安全问题，我们就要去思考为什么会发生这种现象。这个呢就要从人类自身说起了。我们知道，人类在地球诞生之后呢，我们就不断的在拓展自己活动的空间。我们本来是在地面上活动的，那么我们为了看得更高更远，我们可能爬树，我们登山去远眺。那么人类同样对天空充满了幻想啊，做了很多的这种尝试和努力，希望我们可以飞到天空上去。那么我查了一点资料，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就是人类做过哪些的尝试和努力啊。首先一个就是中国有一个明代的官员叫万户，他曾经试图用爆竹把自己送上天空。他是怎么做的呢？也挺有意思的。他自制了大概40多个炮竹，绑在那个椅子后面，他坐在椅子上，然后手上拿2个好像是风筝一样的，像鸟的翅膀一样。他让人把这个爆竹点燃。他觉得这个爆竹本身，爆竹不是我们知道有的它会飞到天上去吗？他觉得这么多爆竹肯定会给他一个力量，把它送到天空上去。就是以我们现在的就是知识储备，我们知道其实这是非常危险的，然后可能
不会实现的这样一个做法，它也付出了相应的代价。但是呢，就是我们现在把它叫做世界上首个什么世界航空第一人，就他做过，就是最先做了这样的一个尝试。那么紧接着后面，比如说希腊神话中伊卡洛斯他看一下上面这张图，他觉得把鸟类的翅膀把鸟类的羽毛贴在自己的身上，他想啊，鸟类飞行嘛，它肯定有翅膀了，那我贴上鸟类的翅膀，是不是我也可以飞行？显然就是摔死了。我们知道，因为我是学鸟类学的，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除了就是鸟类飞行，除了它的翅膀是它比较首要的一个条件之外，其实它自身也会有很多生理的结构，对它的这个飞行是相适应的。比如说，鸟类的骨头是中空的，然后呢，还有它有双重的呼吸等等，包括它的身体的这个流线型，其实都是让它适应飞行的一些必要的条件，光有翅膀是不够的啊。然后在1783年的时候呢，法国的这个兄弟他们打错字了，是设计了热气球，成功完成了首次的载人飞行。其实这个也是近代航空史的开端。坐上这个热气球之后，我们就可以飞到天空上去了。那么在1903年呢，美国的莱特兄弟他们首次试飞了世界上第一架飞机，叫做飞行者1号。这个其实就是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航空的前身了啊。那么人类实现了飞上天空，像鸟类一样飞上天空的这样的这个梦想之后呢，它就会和鸟类去共享这片天空。其实我们想一想，在有限的空间里面，如果出现的就是比如说飞机也有，鸟类也有，它必然会产生相遇或者是相撞。那么人类，尤其是比如说到我们现在21世纪开始，21世纪的时候是我们航空发展的一个高峰期。我们现在不管是国内和还有国外，国际上的这些航班密密麻麻的，大家可以去网上查一下，它会有一些图，比如说这个飞机飞的，它有一些动图啊，就是有很多的这种航班，那么对鸟类慢慢的就会产生影响了。这是第一个原因，就是人类想飞上天空嘛，那与鸟类就共享了一片天空。那么第二个呢，还有我们知道，既然有飞机了，我们相应的是应该有机场的，对吧？我们机场呢，一般会建设在就是城市偏远一点的地方，远离中心啊。这个呢，我截了一个图，就是我们上海的浦东机场，我们看比较靠边，还有这个虹桥国际机场，上海虹桥国际机场。那么我今天其实后面分享的一些内容，也是基于我们团队今年就是做了一个虹桥机场周边的这个生态调研，也就是鸟击防范的工作啊，就是以这个虹桥机场这边作为我们的研究的地点的。那么建机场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大部分就是家长和小朋友坐过飞机的，我们知道机场的生境和周边是很不一样的。比如说以虹桥机场为例，它的机场里面。看一下，它机场里面其实有飞机的跑道，包括两边，比如说停机坪，还有一些基建的设施。然后呢，还有一些我们看有绿色的，是一些草坪，包括它两头可能会有一些就是水池和水塘。它的生境是比较特化的，因为人工改造过。那你在这里建了机场之后呢，其实是影响了原本生活在这一片生境里面的这个鸟类的。这是对它有一个影响。当你的机场建成之后运行了，相对来说它比较稳定了之后，那么鸟类又会慢慢回来，就是它要适应就是这个生境。所以说你建机场之后，其实对鸟类是有一些影响的。把鸟就是你机场生境改造之后，鸟类再进来形成这样一个稳定的这个群落的时候呢，那它们之间就会产生一些影响。这是第二个，就是发生鸟击的一些条件。那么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对于鸟类来说，什么对鸟类是比较重要的？比如说你机场这个生境形成了之后呢，它可以为鸟类提供食物来源或者是水。同样呢，它也可以为鸟类提供一些栖息的场所，就像我们人类一样。比如说，我要在上海生活，首先我要有住的地方，就是我要有栖息和活动的地方。鸟类同样的，
除此呢，我还要吃穿住用行，最重要的就是吃了，我们每天要填饱肚子。那么对鸟类来说也是，它需要有食物的来源，包括也要有水源。那么现在机场其实可以为鸟类提供这样的条件，那它就会在这里生活，慢慢也适应这样的生境。那么鸟击的危害，我们知道飞机其实一般我们坐的民用的那个飞机，它的重量大概比如说几十吨、上百吨，而且在它飞行的过程中，即使它起飞或者是降落的速度比较慢，但是也是速度非常快的。鸟类，比如说我们小的鸟类大概10几克然后或者是上百克，比如说1斤重，对于这个飞机来说，就是你没有办法跟它去抗衡。一旦发生鸟击事故的话，对鸟类来说基本上就都是死亡。那么对人类来说，鸟击发生之后的影响呢，严重一点伤亡，比如说如果撞到飞机的引擎了，如果你飞机掉落下来，伤亡就是不太好的这个影响。还有一个是经济损失，就是有一些可能鸟类，比如说就撞到机身，我前面说概率比较小，撞到机身不影响它飞行，那么这样还好。但是如果比如说造成一些影响，没有构成事故，那飞机是不是要返航？那么后续的比如说维修飞机，包括你飞机延误了，对人员的一些经济补偿什么的，其实都是会带来就是挺大的影响。所以就是人类重视到这个鸟击的这个事情之后呢，就在思考我们后面要怎么办。这个是给大家展示了几个图片就是发生鸟击的，前面那个头上撞了，应该是撞到的是鸟群，可能体型也不大，你看有很多这种血迹斑斑的。然后这边就是2个猛禽直接撞成这样，对鸟来说你根本没有生还的机会了。下面我举了几个例子，就是发生鸟击事故了，就是的一些影响。比如说这个，我觉得可能有一些家长看过，就是一个片子叫《萨利机长》。这个事件呢，其实是一个真实的事件改编成的电影。就是这个飞行员他是2个引擎同时熄火了。如果2个中你有1个熄火的话，还好说。如果2个都熄火了，那你就完全失去动力了。那你飞着飞着没有动力了，很明显就是，那因为他可能也是那个前空军飞行员，也比较就是有经验，他就把飞机迫降到这个河面上了。最后呢，其实是乘客和机组人员全部生还，这是非常幸运的。那撞的这个是加拿大黑雁，它有一些参数我写了一下，比如它的体重。包括它的翼展1.3到1.7米，像我的身高1.7米，1.7，它的这个翼展展开之后，大概跟我的身高是差不多的，这相当于中大型的鸟类了。这个呢可以说是历史上就是比较惨烈的一个事故，它这个是撞到了这个鸟群。那它这个4个引擎中，有些飞机是4个引擎嘛，它这个已经是坏了3个，然后失去动力了，最后来不及就是迫降什么，然后就直接坠毁了，有60多个人遇难。这个是体型比较小的鸟，其实跟我们上海比如说有一些灰亮鸟还有丝光亮鸟是一个类的。那除了民用飞机之外呢，其实有一些军队的飞机也会遇到这样的情况。这个是16年的时候，我们国家海军东海舰队的一个飞机在训练的过程中发生了这个事故，也是撞击到的一个绿头鸭，我们上海冬天也比较常见的造成飞机坠毁。好像这个就是好在幸运的是，就是飞行员最后是跳降落伞，就是人员没有伤亡。我摘了一下，就是中国民航航空安全报告里面，就是2019年出的这10年，就是10年到19年飞行事故或者是事故症候的统计分析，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是呈上升状态的。对，虽然说中间比如说14年、15年有一个短暂的就是持平或者是降低，但是它总的趋势是往上的。所以说现在其实鸟击的这个事故就是还在增加，所以这个机场的鸟击防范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因为直接威胁到我们人类的这个生命安全。鸟击造成的这个
航空事故呢，现在已经是作为 A 类的这个灾难了，而且这是一个世界性的难题，不是说只是针对某一个区域或者是某一个国家，是全世界都遇到相同的问题，它是没有办法根除的，除非说你不飞飞机，除非说这个世界上没有鸟，这是不可能的。所以面对这个飞机撞鸟的这个现象，我们应该怎么办？当然，这个也是我们课题，比如说在虹桥国际机场做这个课题的，就是目的也是，它这个机场对于这个机场，它的鸟击防范工作，我们应该怎么做？对于一个机场来说，它肯定要有专门的部门和人员来做鸟击防范的工作。我去做调研之后呢，就是摘录了一些，大家看一下，就是它机场比较常规的一些驱鸟的设备和设施。这个呢是恐怖眼，它模仿的就是那个猛禽。然后这个呢是第二个是驱鸟剂，它里面有一些化学的药剂，会散发出一些味道，可能对鸟类有一些影响。第三个呢，这个是风轮，它是一直这样在转的，就是对鸟类这个视觉有一个影响。然后呢，下面这个呢就是驱鸟车，很多机场它会定时的、定点的，就是进行驱鸟巡视。然后像这种车上，它会放一些声音，就砰砰，像这种炮仗一样的，去对鸟类进行一些驱赶。还有呢，这个是放了一些鸟网，看主干之间是鸟网。然后这个呢，就是挂在鸟网上，是我们上个月去的时候发现的，伙伴就挂在上面。然后还有一些，因为机场会有一些水池、水塘、水沟，为了机场排水，你想，如果下特别大雨的时候，它不能及时排水，会对它这个飞机起飞和降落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它会有一些排水沟。这排水沟呢，是陆科鸟类特别喜欢的一个觅食场所，所以呢，机场会上面覆盖了一些这种就是盖网，就防止鸟类下去吃东西啊什么的。那最近呢，就是首都国际机场，就是这个图片，大家可能看到这个人跟我们从一些那个材料里看的，就是像驯鹰一样的。这个就是首都机场在国内首次尝试了这个鹰隼驱鸟，就是用鹰来抓训练。这个现在用的比较少，但是首都机场他们已经在尝试了。这些呢是相对比较常规的驱鸟的方法。但是呢，鸟类其实是有适应性的。比如说，我定时放这个驱鸟套，慢慢的鸟类其实它会适应的，就像我们人一样，在一个环境如果一直有一个声音，或者慢慢的我们就习惯了。对于鸟类来说也是一样的。所以呢，我们还通过生态治理的方法来进行驱鸟。生态治理是怎么治理呢？就是减少机场生境对鸟类的吸引。我们前面说了，对鸟类来说，吃食物来源、水源，这是第一重要的。还有一个它栖息活动的场所。那么我们就要相应的去改变机场里面这样的生境，让鸟类不再来，它去别的地方好了。那么我们主要是第一个，鸟类有食物的来源。我们知道鸟类一般都吃什么？对，前面说虫子，还有一些鸟类是吃草籽儿啊什么的，就是我们说通常说有些鸟类是植食性的，就吃植物的，还有呢是肉食性的，比如说吃一些小虫或者是小的那个两栖爬行类的，还有一些是杂食性的。那么在机场活动的鸟类呢，它们有吃植物的，也有吃虫的。那么比如说有一些麻雀呀什么的在这个草地上活动，它要吃东西，那我们就要减少它的这个食物来源。还有呢，有了草地，我们知道就一定会有虫子，对吧？然后有土地，也会有这个土壤里面的动物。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的灰亮鸟，还有一些云雀。尤其在我们这个虹桥机场调研的时候，会有很多的云雀活动在这个草丛里面啊。那么我们也要切断这个它吃虫的这个来源，或者吃土壤动物这个来源。所以说我们要从虫禽、草禽、虫禽来进行这个调研，做一些防范的措施，然后进而来控制鸟，其实就是一个食物链，控制它食物链的过程。像这个最上面的这个右侧的这个鸟叫牛背鹭，每年繁殖的时候到机场来，它很喜欢吃草里面的一些虫，包括一些土壤里面的这些土壤动物。他们当地机场的那个以前比如说有这个牛背鹭挂到网上，他们进行了解剖。
肚子里面有它的那个胃里面有大量的虫子，所以说因为你这里有吃的东西，所以我才愿意来。那么我们做这个生态治理的主要的工作呢，就是来减少它这里的食物。当然，有些人会说，那你就是粗暴一点，你把草全弄死不就行了，不要留草。但是其实机场是需要有草皮的，它会对这个跑道不能产生影响啊。这个是我们就是一些现场工作的那个场景，给大家看一下。前面呢是第一张，就是我们和华东师范大学的教授一起去做机场现场的就是勘察，然后了解一下他们现在的鸟击的一些情况，包括它现在在里面分布的一些鸟类的状况。然后呢，我们的团队呢就会进行，比如说要了解一下植物，因为它虽然里面都是草，但是草也有很多种类。比如说我们在第一季度去调研的时候，它的优势种大概有6、7种，而且鸟类在不同的季节，它的这个种类也是不同的，我们要掌握它这个变化情况。然后呢，还有就是我们要对草里面的一些昆虫，我们拿着昆虫网要进行就是昆虫的鉴定，看看相应的这个生境里面有哪些昆虫在分布，我们可能会到时候机场会配合打一些就是药去控制它的虫子的这个数量和种类。然后当然我们还会鸟类调查，这是必须的。然后有一些呢，我们会采到实验室里来，我们看这个老师他在实验室里进行一些那个物种的分离和鉴定，这些都是我们就是工作的一部分。那么除了这些常规的，我们前面说用一些设备设施来进行鸟击防范，用生态治理的方法来驱鸟。那么随着这个科学技术的发展呢，现在还有一些其他的监控和预警的方法，给大家介绍2种。第一种就是4季远程红外太阳能监控，简单来说就是这个设备，上面有一个太阳能板为这个监控来提供这个电，然后通过监控呢来监控就是一些中大型鸟类它在机场的活动情况。我看到这是猛禽站在这个杆子上，这就是截取它的这个视频里面的图像，包括这个草坪上它有很多陆科鸟类在觅食。那么通过这个4季远程监控呢，你可以及时的监控，而且它这个监控可以预警，如果出现了危险的鸟类，它会报警的。然后那么机场的工作人员他就可以有针对性的去到这个区域进行及时的驱赶。还有一个叫探鸟雷达，其实雷达大家都不陌生，包括机场它其实也会有一些雷达，就是它这个航班飞行什么的。那么探鸟雷达呢，现在慢慢的也用在了这个机场的鸟击防范工作当中，它可以实时监测，而且它有一个非常好的就是优势，就是它可以大数据获取分析。那么它通过雷达呢，可以知道，比如说在这个时间段里面有哪些鸟在哪些区域活动，大数据一统计，有一个这样的图，我们就知道大概鸟类栖息场地的现场，那我们就可以有的放矢、有针对性的去进行鸟击防范了。这个是天津机场他们尝试用探鸟雷达做的一个效果。那么你有了这个就是数据之后呢，你也除了你可以了解现在的这个鸟击的鸟的情况，那么你还可以做一个预判。我们知道很多时候除了现在，我们更要关注的是未来。那么通过一段时间的大数据积累，你就可以去预警去将来比如说鸟禽的情况，可以提前做一些准备。以上呢就是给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这个团队或者说就是跟鸟击有关的一些情况，就是我们知道了什么是鸟击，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情况，那么发生了之后呢，我们应该怎么做？那这个是最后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团队，因为我们做学术研究不是说一个人单枪匹马，我们是需要团队的。我们自己团队就是动物生态学和保护生物学研究团队，这个是我们团队的成员。然后呢，除了我们自己这个团队之外呢，我们还和就是前面那个在实验室工作的这个武云老师，他的团队是土壤动物系统分类学和生态学的研究团队，我们2个团队一起来做这个事情。那除此之外，我们还要感谢的就是上海机场集团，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华东师范大学，也就是我的老师唐老师对我们这个项目有一些指导。那也是通过了我们的研究，当然我们这个项目还在进行当中，有一些研究呢，把
这个我们研究的结果和我们提出的相应有针对性的，比如说就对虹桥国际机场有一些针对性的就是鸟击防范措施提供给他们，这样呢可以有效的帮他们防止这个鸟击的这个事实发生。那我的那个分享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有什么问题？现在王老师可以稍微解答一下。对，因为这个鸟击防范其实是一个比较复杂的这个就是研究也好，或者一个课题也好，然后只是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了一下，如果有兴趣的也可以提问。我想问一下，那个就是那几种防范措施，我看有的是画鬼脸去吓唬鸟，有的是一个很旋转的彩带去吓唬鸟。这几种方式，比如说实际调研下来的数据，哪一种稍微会好一些？在实际的过程当中，是这样的，就是像不同的防范的这个设备和设施针对的其实也不太同。比如说你刚才说的那个恐怖眼，因为它是猛禽嘛，它可能对一些雀形目鸟类，它们比较怕猛禽来吃它们嘛，它可能就是有针对性一点。但是风轮的这些可能对大多数的鸟类都会有一些影响，而且它现在没有说我某一种设施和设备。它的到底驱鸟的效果是怎么样的？一般都是综合来说的。当然，如果说，比如说后面我们说的4G 的这个监控，或者是雷达探鸟的这个加入到这个机场的鸟击防范里面，当然防范的效果最好，就会更好。但是它总归是一个综合的这个过程，不是说只有哪一项就能把这个鸟击防范的这个事情来完成。明白，谢谢。我们说，如果最好要防范这种机场鸟撞的话，那最好是把这一片的鸟尽量减少。那如果真的做到没有鸟的话，会对这一片生态有什么样的影响？这个问题特别好，就是也是很多，就是我们在有一些跟大家就是观众交流的时候会有这个问题，就是如果你把这个鸟都赶走，就像说这里没有鸟了，其实我们知道这个生态系统它的越多样，它越稳定，越复杂越稳定。比如说我们在做一些鸟类调查的时候，这个地方有草、有灌丛、有森林，那它的这个生物多样性一定是高的，相对来说肯定是高一点。如果你只是草坪的话，其实它的相对来说还是低的。那么如果你把这个鸟都赶走的话，其实对机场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因为鸟它是会飞的。你有2种方法，一种就是把它尽量的驱赶，就是比如说我有飞机起飞了，然后很明显就是有一群鸟在它这个起飞的这个航道上，那人工要去干预把它赶走驱鸟。还有一种方法呢，就是在它的周围建设更适合鸟类生存，与它栖息也好，或者是觅食也好，把它吸引到外围去。当然，这是一个比较漫长的过程，不是说我们放一个东西它就来了，但是这也是一种方法。所以说，就是需要多种措施来，你既有常规的驱鸟设备，也要有生态治理，或者你引入一些高科技一点的来共同辅助来完成这个鸟击防范。通常有哪些鸟会撞到飞机？这个问题也很好。就是鸟撞飞机呢，比如说我就以虹桥机场为例，他们去年还有前年对这个飞机比较有威胁的物种是一些中大型的鸟类，比如说我前面举的这个牛背鹭，还有呢雉鸡，就是环颈雉，还有呢比如说红隼，这些都会对它产生一些影响，尤其是陆科鸟类。所以呢，在我们这个课题的研究过程中，除了比如说草禽、虫禽、鸟禽这种就是普遍的这种监测和分析之外呢，我们还对一些重点的物种进行监测。比如说牛背鹭，我们也尝试用一些新的方法，比如说如果我们有抓到体况比较好的牛背鹭，我们也计划给它带上这个卫星追踪的这样的设备，就是让他去了解他在机场什么时候活动，他在机场的哪些区域活动，或者他飞到外面去是在哪里繁殖，类似这样的，就是进行一些跟踪。当然，不同地方因为机场的环境不同，比如说你南半球、北半球，肯定撞鸟的这个种类是不一样的，根据当地机场的这个情况是有所区别的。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可能跟鸟
边的这个鸟击的那个防范，一边飞机本身是有没有这方面的研究的？有的，就是说，我们有的时候，比如说面对这个问题，我们可能一种方法是一个途径，还有一些方法，其实在这个飞机发展的这个航空发展的这个过程中，飞机是一直在改变的。然后有一些时候，我前两天看到就是有那个材料里面写，就是有人提出来说，你既然为什么发动机引擎它会就是被鸟撞的这个几率会特别高？因为它有一个吸的这个力。有些视频大家可以去看，鸟在发动机旁边，就是前一秒你看，哎，它还在发动机旁边，后秒就被吸进去了。然后有些人说，那我是不是可以给发动机罩个东西，让它不要撞进来，是不是就是没有影响了？当然这个。可能就因为这个也是相对比较专业的，我不太知道是不是到底具体可以这样做，但是肯定人类为防止这个鸟击的情况是一直在做着这个努力的，包括它飞机的一些比如说结构啊，打比方说还有一些材料什么的。一般这种伤亡性比较大的事故都是鸟群撞击，那么这种我们会迁徙的这种气候迁徙的鸟类，会不会有这种鸟群的飞机上？会有的，就是比如说像有些机场它是建在那个，比如说靠海一点，是一些迁徙鸟类的这个途径，重要的途径，那他们这个鸟击防范的这个压力就巨大了。因为鸟迁徙我们知道它会集群的嘛，会对它有很多影响的，它肯定会有一些监测，因为你通过长时间的这个监测，你就大概会知道，比如说什么季节什么鸟群会来，他们会有一些针对性的措施的。现场的小伙伴还有问题吗？没有问题，非常感谢王老师。也谢谢大家。